台风夜话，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台风夜话。现在是12点，我叫台风，你叫什么？我姓陈。你叫孙老师？知道台风。好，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篇粉丝在台风树洞投的一篇稿，就是一篇文章。今天是我第一个没有全家人在一起过年的年，没有全家人在一起过年。哎，想当初我每年都能在全家，每年全家人都在一起过年，还能收到一些，特别高兴。我们一大家子挤在只有一张大土炕，吃饺子，老人、孩子、女眷坐炕上围着小桌，爸爸、叔叔站下面，大家会因为饺子里吃出几个钱、几个枣开心。吃出几个钱，吃钱干嘛？吃钱，吃到钱。吃到钱，干嘛？就是表示你今年很有钱，吃到枣就是今年很甜蜜。那还能吃到一些东西吗？糖。好，那天大人放鞭炮，小孩放烟花，哎，到我们这个年纪都放那种这么大一个鞭炮，年前准备的新衣服也会等到除夕才穿。哎呀，我现在一般过年我都不穿新衣服。后来曾祖母离开了，曾祖母离开了，我们换了长桌，再后来农村拆迁，爷爷奶奶搬了出去，住进了楼房，再搬，并一再搬家，偶尔一次回去农村，一些房子已经被推翻了。以前热闹的村子现在空荡荡，爷爷为我拴在天井的秋千没有了。奶奶摘了果子都留给我吃的无花果树也枯萎了。以前感觉他以前小时候那些回忆全都不在，比我可怜多了。至少我还能收压岁钱。去年是全家人在一起过的最后一个年，放心，还有机会还会过的。有喝醉倾诉的，有陪伴劝解的，有孩子大哭的，有老人哄着的。最后不是出门散步，就是进屋关门。一场喧闹后安静了下来，剩下我和堂妹面面相觑。今年在自己家过年夜饭，和某一天的晚饭并无差异，只是守着春晚开场舞师兄吗？知道，肯定是看师兄的。我没有老家了，生活都在改变，所以很期盼能看到喜欢的小朋友们是回家怎么过年的。如果你们愿意，请告诉我你们是怎么过年，或者推荐我该如何过年。放心会的，我会让我这旁边姓陈的小朋友过年的时候给你录一个 MV 之类的，看一下他是怎么过年的，对不对？陪伴是相互的，谢谢你们，愿我们所有人一切都好。我先说一下我在山东怎么过年的，因为我家亲戚在那儿，然后我就过去过年，然后我到了一个台儿庄去，非常热闹，然后有一个孩子我非常不理解，他围着一圈鞭炮，红鞭炮，像戴着一个围巾一样。然后我准备过去搭话，结果他先跟我说话，他说：“哥哥，能给我一点这个吗？红包？”我说：“为什么要给你呢？你长得这么白又胖又嫩，然后又好看，比我帅，我为什么要给你呢？”然后他说：“因为我比你小呢，而且你看我长得这么可爱，给我一点呗。”然后我勉为其难的给了他那么一点点。然后我又回到了四川的年，非常的有趣。想到我小时候过年啊，就是玩泥巴，搓那个泥巴团，然后模仿在山东打雪仗，
往往山东打雪仗，反正我一般身高比较高，我的墙也比较高，那些小孩子都认不到那么高，所以我一般不容易受伤，明白？我那个陈先生，你有什么要说的吗？过年的时候。就是今年我在我们自个儿家庄，自个儿啊，看见了一个奇怪的大哥，他长得，我正在那放炮，然后看到一个大哥在路边玩泥巴，玩的好开心，他玩啊，然后突然他奇异的盯着我，是不是因为我长得太可爱，他想给我红包，但是他没有鼓足勇气，所以我直接问了。所以呢，那个大哥还是给了你一件小小的红包，是吧？是。啊，是不是你该谢谢那位大哥哥了？是。那现在快谢谢了。啊，没事，不用谢，应该的。大哥应该很喜欢他。其实我们的年就是这样过的，你也可以模仿一下。我知道你现在可能已经18岁了吧，可能不会再玩泥巴了。但是如果你实在想体验到小时候那个美好的话，你也可以玩一下泥巴呀，学一下这位陈先生把鞭炮围在脖子上啊，这些等等的。好，陈先生还有话吗？树洞君，我说一段山东方言。哦，该我你问问那个山东话8级专家知不知道？如果我把兔撂下了，3了吧，4挠了，5包了，6条，7条的，别皮，9毛10的，别今年吧。什么别皮儿？来，让我看一下。散了吧是什么意思？就散了吧。算了吧，不要了。算了吧，不要了。撕孬了是什么意思？坏了。无包了是什么？5包了是什么？算了吧，以我的理解就是，来，我先6它是什么意思？真正它778它是什么意思？8皮是什么意思？扒它外面那层皮。9毛是什么意思？就是9毛是吧？好，来，一个窝窝头2天了，算了吧，都懒了，把它捂热乎了，96它是啥意思？哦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。哎，是不是红烧啊？红烧馒头呀？哎，有可能有红烧。红烧来了的话，把它那种切开放到那煮稀饭也好吃。我跟你说，我一般过年的时候都喊我妈给我煮稀饭，红烧，特别好吃。红烧稀饭晓得噻？你们山东吃不吃？不吃哦。哎，算了，这位陈先生，我们好像跟你没有共同的语言，你们那儿连红烧都没有，红薯都没有啊？红薯有啊，那我看看稀饭也有啊。我觉得你的听力应该好好的试一下。比如说，我以前是那种8级专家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那种医科的，专门是脑部医科的，知道吗？以后来我那儿治一下 ，OK？ 好，今天的台风夜话就到此为止。大家好，请记住，我是台风。我是野火。好，我们已经聊了6个小时了，关门了，睡觉了。关门取消了。